绿树成荫，阳光就像捉迷藏，偶尔探出头，让人的心情都跳跃了起来。迎着风，车子驰骋在绿色隧道，慢慢开进了云林仑背。这个乡镇虽小，却紧紧守护着客家诏安文化。想要当个诏安客，云林诏安文化馆是一定要造访的。这里的每一步行脚都有浓浓的诏安味。对，那因招安卡车在台流哈，台流你解招安的蔬菜哈，就对台版，所以叫做招安卡。招安卡就不该毛根管嘛，那从一条古单田哈。好。两支甘蔗平平葱，第二支卡就痛。两袋西安来平平的。说说唱唱间，诏安先民迁徙的历史鲜活了起来，也让人更贴近诏安文化的深厚富足。文化的种子在许多领域播种，经过时间淬炼，也开花结果。像是魅力所向披靡、几乎人人爱看的布袋戏，以及威风凛凛、正义能量满溢的武术，甚至可爱到无以复加的开口诗，可都是诏安客家的三宝呢。卡书在台湾有整理影片是厉害太平安招安卡车其中的一天啦不过这个卡苏这么多我觉得印象蛮深刻的。我对这个诏安腔更有兴趣，带我再看看诏安的其他。可以。走在文化馆里，几款互动游戏我玩得不亦乐乎，不知不觉也学起了诏安腔。在这个诏安客分布最大宗的区域，说上几句道地的诏安腔是一定要的。我刚刚听你讲那个大蒜教父，我觉得这个卡苏有就都强错啊，因台湾人分唔该强。对呀，我觉得好有趣哦，尤其像听你们这样讲。咱招安的是较贵，搁较毛坑用毛坑款，咱伊较嘛好落去。要好好学。错。独特是一种文化的优势，如同卡苏有就都强，诏安却有着不俗的魅力。在掌中戏里延伸，在武术招式里展演，在开口诗的可爱模样里抓住你的心。